你说什么？因为我的电视，我你等下要跟舅舅一起玩游戏。我要看什么就看什么啊。你要不要？你要不要跟舅舅游戏？钱怎么拿出来的？他刚才看里面是什么？来放进去、啊。他刚跟舅舅说，啊？怎么？你赶快吃了，你就下去玩，好不好？赶快吃完放下去玩，然后跟舅舅说新年快乐。我觉得他是想跟你讲，舅舅在看电视。你不说新年，吃完饭才可以、啊，要说新年快乐才行。